哇，葡萄成熟了。大家好，野葡萄呢盼了好久，终于成熟了。前段时间下雨，你看像这些葡萄的尾部啊，它都掉了。下雨太多也不行，尝一下了。这野葡萄呢，它成熟了以后，你看黑亮黑亮的，甜度呢增加了不少，但是呢还是有一点酸。野葡萄就是这样，它不像人工培育的那些葡萄，吃过去有的脆口，有的很甜，这种呢就是酸甜酸甜的。相对于上一次我过来看的时候呢，这个甜度呢算是可以了。太爽了。去年摘野葡萄的时候，发现了好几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呢，开的也比较早。等看明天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再到另一座山，那里呢也有野葡萄，看看那一片成熟了没有。刚吃了几颗，还没有那个免疫酸。待会呢多尝一点，可能就不酸了。哇！这野葡萄是这样，你看，还有好几颗呢是青色的这种，有一点这种颜色稍微淡一点的，这种是刚刚成熟。有的是已经是黑麻麻的这种，黑亮黑亮的，这种呢是完全成熟了的。野葡萄就这样了。酸。先摘先。哎呦，蚊子好多啊，在耳边嗡嗡叫，好漂亮的这葡萄。哎呦，看一下，黑宝石，挑一下，把坏的挑走，有的已经是干裂了。忍不住又要吃几颗了，没办法，摘这野葡萄就这样，看到它口水就来，来了就想吃，酸甜酸甜。哎呦，哇，花蚊子太多了，先不吃先摘了，在里面的话，花蚊子真的是好多的。下次出来的话，带把剪刀出来。哎呦，你看这花蚊子啊，打呀！哇，好接呀，今年。哟，哇，我身上全都被蚊子围在我身边，久不久的要搞偷袭。就山蚊子、花蚊子，
太猛了。哟，下次出来的话要带蚊香出来。蚊子太多了。蚊子太多了，现在身上全都养完了，搞了有大半个背篓，差不多1个背篓。明天呢，我带蚊香，我再过来。上次好多朋友跟我说，找到这野葡萄多的，就跟他们说一下，回家我跟他们说一下。明天带好装备，继续上山采野葡萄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呢，我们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